心情，手写不完美语气，废话嘴讲断戈壁，秋出茅庐青涩不可及，红湖展翅苍茫只须臾，无所谓名歌错纵不拘，破天机渐渐此刻谜题，情落困境里蜕变出浩瀚勇气，不忘江湖路上历练成龙侠义，年华一笑便是定西高歌行万里。少年梦逐浪如城，云长心镌刻年轮，年华回赠与伤痕，敢闯荡才算人生，方寸剑棱角激扬青春，擦拭过岁月风刃，天涯凌云尽所能，是你我并肩又一这些人连那黄金棺材里装的是什么都不清楚，还敢来凑这个热闹？大师兄，我们要不要趁乱？那个白发御剑的人我看不出身形。郭子，大师兄，你刚才看清他出剑了吗？我只数到了第三剑，之后就完全看不清了。这两天清理了许多杂鱼，想不到漏网的还有这么多。恐怕我和唐莲都不是此人对手，要想对付他的话。这些天虽然远离三顾城的人很多，但是离奇消失的人也很多。为了给唐公子省些麻烦，多余的人已经帮唐公子去除了。说的可真好听啊，不过就是先把和我抢的人杀了，再来和你抢。哼，也是这个道理。看来你也是为了那口棺材来的，那是雪月城的东西。看来你并不知道自己护送的是什么，那并不属于雪月城。你知道里面是什么？那是自然。阁下或许弄错了，现在美人庄内最重要的事情乃是在下的赌局，若阁下不感兴趣，便请移步吧。赌局？生死局。哼，我是一名剑客，掌握我生死的只有剑，而不是几个头子。不过今晚我倒是有兴趣陪二位玩玩这个游戏，如果二位赢了，我就再给二位一夜的时间去逃。看来你真的很自信。自不自信的赌博就知道了。这种江湖术士的小把戏你也用？怎么过来呀？你们雪月城的人脑子里面除了打打杀杀就没别的事了？一局定输赢，你们赢了我走，我赢了把东西留下。听上去倒是很公平。我曾经在天启城的千金台连着跟人赌了三天三夜，最后还赢下一座城池，你可相信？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。
公子既然能赢下一座城，那么五五六没大。所以你们这些江湖人啊，就是没有情趣。所谓赌局，最好玩的乃是一个赌字。可若是提前就把结果都料到了，那这赌局还有什么意义呢？那你说押什么？我赌五五六大。你好，押定离手。不，碎空石中招的人外表毫无伤痕，五脏六腑却会被全部震碎，这头种里的头子恐怕已经……当然不好，既然是赌局，哪有那么容易？公子要改吗？改。所谓赌局必胜之法，就是相信自己会赢。只要坚信自己会赢，那就一定会赢。开。不才不才，一个小戏法罢了，我可不会武功。不会武功，接下来的路可都是险路。公子不会武功，还是不要趟这滩浑水的好。阁下难道是要反悔？我说过我不会杀你们，但是我的伙伴们不同，他们可没有我这么大的耐心。我们也有一个同伴，虽然他脑子不大好使，不过手上功夫不错，你的同伴未必能占得到便宜。如果你知道我是谁，定然不会这么说。天外天，白发仙。天外天，若是在12年前，这确实是一个镇得住的名字。你是谁？你怎认得我？知道你们的人不多，但总归有人知道。停！想不到天外天的人还敢出现在这里，你们忘记了曾经的约定了吗？无双城的卢玉宅，想不到你们也来了。当年无论我们之间怎样争抢，黄金棺材绝不能落入此人之手。那黄金棺材之内的事物原本就属于我天外天，想拦住我？世间武功分为九品，九品之上有四大境界，分别是金刚梵境、自在地境、逍遥天境，以及只有传说中的神游玄境。这白发仙武功已融入了逍遥天境。天外天，果然名不虚传。这天外天究竟什么来历？天外天的名字你可能没听过，不过他们的另外一个名字你一定知道。魔教。魔教。下留情，刚才那一剑咱们已经都是故人之后，看在你们师尊的面子上，我不会杀你们。如果再敢阻拦，可就别怪我不留情面了。云霄，
霜城的无双剑侠，据说已经有百年无人能够使用它了。小鬼，报上名来。天下无双城，无双。雪月城出事之后，天下无双城就把天下二字去掉了吧？哼，迟早会加回来的。有趣。你想怎样？见高手不能失之交臂，自然是想向前辈讨教一下。狂妄！我可没时间跟你们耗。别跑！无双，不愿追！方才那白发仙说他还有同伴，我若是你，现在就去守那个棺材。还要追吗？追。这是雷无极的霹雳子。我乃江南霹雳堂雷家雷无极，还有不怕死的要上的吗？上。快的速度！雷家的火灼之术，难怪。上！竟然还能活着从里面走出来，怎么样？这功夫我也是刚练成不久，还不够熟练。不过现在好了，打他们十个八个不是问题。哼，火灼之术乃是燃烧自己心中之火，短暂获得神力之术。你的心柴又能燃烧多久呢？哼，打你们这些不人不鬼的家伙足够。好大的口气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居然是这种邪术。邪术？什么邪术？你看。怎么了？你觉得有什么异样吗？好大的月亮，倒是像纸糊的一般。今天是二十二，天空中本应是一轮下弦月，怎么会出现满月？那师兄的意思是？这是孤虚之术。所谓的孤虚之术，就是一种邪门的阵法。在孤虚阵中的人仿佛都进入了梦境一般，接下来你可就要小心了。在这孤虚之中，一切皆为虚幻，但是一切又皆可为实。师兄，你说的什么我不太懂。小心。师兄，击中了！师兄，你怎么做到的？孤虚之中，无数杀机藏在其中，你所看到的不一定是真实。所以这个时候，你要放弃你的眼睛，用耳朵去听。放弃眼睛？听声辨位。是雪月城的必修课程，
一切听好了，天地若大，风无处不在，孤虚之中最大的弱点便是能隔绝外在的一切声音，所以在孤虚之中，你只需要仔细聆听，当你身边的风被撕裂的时候，就是敌人暴露自己位置的时候。听风，击中了，天赋异禀啊！毕竟呢，也是从小习武，这听觉也是练习了许久的。听风辨位，仗目杀人，若是以为这样就能破了孤虚之阵，也太天真了。大师兄为了见天女远，一定要路过美人庄。只是看这架势，他们似乎被这些人用什么阵法给困住了。难道这就是阿爹当年抵御魔教之时所遭遇的孤虚之阵？师兄，怎么那么多？便能破其阵。师兄，什么声音？是枪击之声，前面来了。你别说话，我要去寻那声音。师兄，咱俩这配合简直天衣无缝。这位就是司空姑娘吧？在下刘无节。别松懈，还没结束呢。你，哼，这个邪术已经被本姑娘给破了，你们还有什么招数，就一起使出来吧。是啊，阵破了。你们到底还是跟上来吧。说实话，得罪雪月城并非我们所想。不过现在看来，连无双城和天外天都参与进来了，今日我们再不出手恐怕就来不及了。那棺材中的事物与我们关系甚大，实在是无法放弃。这棺材里究竟装的是什么？对于有些人来说，里面装的是荣华富贵，对于有些人来说，里面装的是绝世武功，对于我们来说，里面装的只是一个答案。答案？13年前。别说了。13年前望一楼惨案，望一楼一夜之间惨遭灭门，只有楼主谢柳毅的长子被打晕之后留了一命，醒来之后却失去了那晚所有的记忆，后搬入天泉老人门下做了杀手，江湖人称明侯。知道的还不少。可惜了，这望一楼惨案本来就是一桩无头案，
即便当时有线索留下，可如今13年过去，也是无迹可寻。你真就这么确信这棺材当中有你想要的答案？不过说实话，我对这棺材倒是越来越感兴趣了。住手！这事越来越有意思了。诈尸了！哎，还是个和尚，还是个活和尚。没有结巴，不是和尚。先把他带走再说。我见过你，我拜会过忘忧大师，不过大师不肯帮我。老和尚早就说过，你要的答案不论是什么，必将成为心底之魔。忘忧大师一片苦心，在下感激，但是知道了是心魔，不知道亦是心魔。也对。老和尚不愿告诉你的，无心已经告诉你了。这是施主的劫，施主好自为之。作为报答，我们可以带大师离开这里。这是我自己的劫，你们走。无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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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无双。
双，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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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双，三师兄，无双，快过来，无双，无双剑侠，这怎么会这样？师弟他不会。师兄，师兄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啊？我怎么跟城主交代呀？我都怪我，师兄，都是我逞强，把无双师弟给害死了。我的师弟啊，师弟！啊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哦，那家伙跑太快了。我追累了，就睡着了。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大师兄，你松开！你放开我！你冷静点，大师兄。我过来，冷静，过来，冷静。罢了，此人武功极高，一不小心就把你弄死，没事就好。那咱们现在干嘛？就算现在再回那美人庄，也够呛能抢到那东西了。先行撤退，从长计议吧。走。接头人终于到了。在下吴晨，这位是我的师弟，也是忘忧大师的俗家弟子吴昕。此处不是讲话之处，我们先从这里离开吧。不是最喜欢吃桂花糕了吗？啊，这是怎么了？我喂你。有人在，别闹。假正经。话说，你为什么要跟过来？我看上这位公子了，不行吗？对了，唐莲，我收到来信，雪月城受九龙门托付，派了你来护送师弟与我碰面。并未提及这几位朋友，请问他们是？这位是枪仙司空长风之女，司空千落。在下江南霹雳堂雷家雷无极。下。我只是个小客栈的老板，同外面那个雷门的小兄弟一同去雪月城办点事情。这位是美人庄天女蕊，此次他们二人与我同行。那你的师弟为什么会躺在黄金棺材里啊？这黄金棺材乃寒水寺镇寺之宝，可压制所躺入之人的浑身内力。压制？我师弟修习罗刹堂三十二秘术，大觉师父觉得师弟十分危险，故要求以黄金棺材为压制来护送。传闻罗刹堂的秘术，习得任意一门便能身具神游。想不到你的师弟竟一下学了个全。忘忧大师是昔日的禅道大宗，他为何会允许无心师弟修炼着秘术？这些就得从忘忧大师本人说起了。忘忧大师习得佛门六通，其中以他心通最为不凡。传闻去寒水寺参拜的香客，只需注视忘忧一眼，无需言语，自省心中罪恶。这么厉害，都不用说话的。他心通修炼至极致，能一眼看透人的内心，改变人的内心，是以佛法度人。不过就在几个月前，忘忧大师却忽然圆寂了。江湖传言，忘忧大师圆寂之后，尸体倒地为尘，瞬间灰飞烟灭。传言并没有错。为何突然圆寂了呀？还是江湖传言。
忘忧大师是被人逼至极致，忧思而死。这位兄弟知道的很多。是的，有人一直在逼师父交出师弟，因为我这师弟也曾展露过师父那窥探人心之法。他练的是心魔引。心魔引？这又是什么武功？我从未听说过。他心通，窥人心，悟其道。可心魔引这门武功，窥的不是人心，而是心魔。若是我没猜错，你这师弟无法正常修习佛法，所以忘忧大师安排他去罗刹堂修炼秘术。如今那32门秘术只存在于吴心一人身上，又是这般厉害，难怪会引来这么多人的争斗。大觉师父想用伏魔神通消除吴心身上的禁术，这岂不是要废了他？可据我所知，吴心师弟在接到消息之后便运用归西之术躺入了棺材中，并无反抗。那魔教对你师弟感兴趣，也是因为罗刹堂秘术。魔教？行了，知道魔教太多的事情对你们没好处。他说的没错。你是谁？又是你。行了，把人交出来，我放你们一条生路。做梦！师兄，我来帮你。看好我师弟。你不去帮忙吗？我又不会武功。看好吴昕。那白发仙的武功已入了逍遥天境，又岂是你们几个能逃得到好的？境界太高，不是你们人多就能解决。那怎么办啊？用这个呀。你知道那个是什么？像这种形状的火器，应该是雷门的麒麟火牙吧？那可是号称麒麟一怒剑仙不出的大杀器。那玩意儿制作方法早就失传了，现在仅剩那方还在门主手里，怎么可能给我呢？啊，不对，这是门主还是不让说。雷门不幸啊。不过你说的对，也只能用那个了。我不想和你们几个晚辈纠缠。再说一遍，把人交出来，我的耐心可是有限度。让他来。想不到竟然是这样。剑，雷门不是明令禁止门内弟子练剑的吗？这难道就是杀步剑？长剑杀步。你是雷轰的弟子，好啊，一个个的当真以为我不敢杀你们。
强的姐姐。看来她真的是动怒了。双叶红，想不到你伤得这么重还能有这样的手法。唐门这一辈中你能排进前三了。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什么话？三步唐门，一步阎王。看来我还是小看你了。你们还有谁想来？还有我。不想落个终身残疾的话别起来。喂，你还能不能站起来？别看了，只有你能听到。如果你还有一点力气的话，那就站到我的面前来。还看什么？再看那个白头发的家伙就要把我带走。赶紧的，站到我的面前。唐莲，我本不想杀你，你又何必逼我？还有多少暗器？透骨钉、铁蒺藜、龙须针，你只有一击的机会，全部放出去。万树飞花的手法不是每个唐门人都能掌握，但你是唐莲。你一定没问题。既然你执意如此，那就再接我一剑。就是现在。江湖路迢迢，天外雪飘飘，冷月的滚烫云知道，命运狂滔滔。
心声虽静，月轻渺渺。我想养才好，生如莲，不染与你吵。跋涉千万里，惊涛踏歌着浪潮，悠扬了年少。刀剑唇齿相依，肝胆相照，真情比天大，梦何惧渺小。任凭恩怨多纷扰，踏歌长啸，芳华本皆了。少年锋芒同心，天涯海角，侠义同逍遥，又持脚步寂寥。跋涉千万里，惊涛踏歌着浪潮，悠扬了年少。刀剑唇齿相依，肝胆相照，真情比天大，梦何惧渺小。任凭恩怨多纷扰，踏歌长啸，芳华本皆了。少年锋芒同心，天涯海角，侠义同逍遥，又知脚步寂寥。